妈妈89岁，行动缓慢，再加上患有轻微的失智，经常忘东忘西。爸爸93岁，常年卧床，生活不能自理。他们是麻坡慈济志工刘义云的父母亲。妈妈天一亮哦，她就会喊肚子饿了，然后我就会泡麦片给她喝，然后爸爸也喝。喝了之后嘞，然后我就会跟我爸爸换衣服、换尿片，然后他们又继续睡觉。两年多来，每天24小时，刘义云在家照顾父母，生活是日夜颠倒，更经常睡眠不足。尽管身心疲惫，他不离不弃。来吃，咱们吃点，然后点。好，教教。现在我顾了爸爸这么久，妈妈哦，孝顺就是要顺从他们呐、啊。因为现在跟之前差很远，以前他们的意思还懂的话，我们讲一下就可以。现在不是哦，他们的讲的话，他们思维已经是另外一个，所以你要顺着他，听他们说的话。乖哦，你起来，我来起啊。起啦！就像他跟妈妈之间的相处，他常常是用笑笑的那种方法。他说妈妈一直重复同样的问题，重复的问题，他只会笑笑的讲。他说、啊、很好笑的，他一直问你，一直问你，一直问你。他说就这样一直回答他咯，顺着他要的东西他去做。我觉得这个是不容易做到，不过他都做到了啦。加入慈济17年，已经成为他的精神依靠，即使再忙。没有放弃可以行善的机会，就叫我哥哥出来了，然后帮我看一下，然后我就会出门。以前做慈济，你的生活是比较自由，你什么时间你就可以去做，现在不可以哦。现在你第一个就想到父母先把安顿好，这样你才可以去出外面做你自己的事情。现在你大一大呗，未大，老细老六老一大，在。阿母弟弟讲这个，也对了，我会在哦。啊，在现在好像是我的大女儿跟我的大儿子这样子，所以我是用那份妈妈的爱呀、啊、来照顾他们，像他这样疼我，我这样疼他这样子啦。大爱新闻真善美之工马来西亚综合报道。